是念着他爺爺曾经对我有恩，他捅的那些篓子，我才不帮他补。李叔，你找我？什么事儿啊？你们家人没教过你吗？啊，进门之前先敲门，看看你什么样子。李叔。 我从小就没了爸妈，是奶奶把我带大的。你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奶奶没把我教好了？你，哎，老李，西城啊，老李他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知道的，老李这个人脾气不太好，可他一心一意都是为咱们公司好啊。哎，刘叔，你这句话我就不爱听了。 老李去我奶奶那儿告状，是为了这个公司好。那么言下之意，我就是这个公司的害群之马了？啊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哎，这怎么说好？老刘，你什么也别说了。西城啊，今天你是怎么了啊？不好好的待在家里养尊处优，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 长城电子公司的合作合同是。刚才李叔说我捅的篓子不帮我补 ，OK， 我捅的篓子我自己补。但是我要警告你们，不管你们在公司以后支持常志成还是我，有什么意见可以直接跟我说，不要搞小动作。 全是他奶奶给惯坏的。嘿，我不管，今天我一定要见到你们总裁。先生要见总裁，请您提前预約。预约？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干什么？放我！干什么？这人是不是有毛病啊？我看像。不许动我！谁敢碰我？ 你们总裁是我女婿，知道不？你们敢碰我看看？他到底知不知道我们总裁是谁？竟然跑到这儿来乱攀亲戚！谁不信？我告訴你們，你們總裁是我女婿，賀锦熙是我女兒。你們敢碰我？你們敢碰我，讓你們總裁全被你們拆了！傳聞中，賀錦熙不是出生在書香世家嗎？他這……哎，怎麼回事你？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左夫人好。哎。 站住！你谁你啊？嘿，听说你的女兒叫賀錦熙？哈，巧了，我老婆也叫賀錦熙。哎呀。 那個嫁給你們家的那個賀錦熙呀，她就是我女兒，是嗎？啊。可是我認識的賀錦熙，應該是出身書香世家。可書香這兩個字，跟你可搭不上邊兒。啊，我當年呢是當過幾天老師。 這後來不下海了嗎？做生意了。原來如此，跟世家確實沾不上邊啊。那個，既然錦熙嫁到你們家了，是吧？那咱就是一家人了。我這個當爸爸的，有一點小小的請求，不知道你願意聽不願意聽啊？好啊，你說吧。錦熙呢，我女兒是我從小帶大的。 哎呦，是又當爹又當媽，把他養這麼大不容易呀。我最近做生意，這個資金上有些困難，你看能不能給我資金周轉？太辣，太嗆。要錢是吧？這要錢多俗氣，我就是說資金上這個周轉。 就資金周轉，
好啊，没問題。但是我有個條件。您說。我這個人呢，沒有什麼其他愛好，就是愛玩。只要你把我玩高興，多少錢我都可以給你。玩？贺振东怎么会跑到神龙集团去呢？找贺锦熙，还是什么其他的目的啊？要是顾医生发现了怎么办呢？哎，也不知道贺振东刚才发现了我没有。他要是认出来我不是贺锦熙，可怎么办？别夹了！哎呀，不许让你别让他夹了！走走，别夹了！胡先生，我不玩了，太疼了。那怎么能行呢？你不是要钱吗？我还没玩夠呢。胡先生，你个傻瓜，快赶紧把我给放了！你快！岳父大人，你不是一个聪明人。你要是缺钱，直接跟我说，我一定会给你。我顧西城從小到大，對錢是最沒概念。我最喜歡樂於助人，但是，我最討厭別人欺騙我，而且拿我的女人欺騙我。我沒騙你，我沒騙你，我真的沒撒謊，你把我放了，兄弟，把我放了，把我放了。顧先生，快點讓他們放了我。在家。別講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！哦，兄弟，不玩了。顧先生，你個王八蛋，不玩了！哎呀！注意那個架子上，喲，少爺回來了。回來了嗎？啊，什麼時候回來的？快到中午的時候回來的，待在房裡啊，一直沒出來。好。方叔，怎麼了？